听说有人造谣，我被抓了。这个时候还敢有人造谣我，我必须看看是谁，告他侵犯我名誉权了。来看看谁。大眼哥被抓了，我既高兴又悲伤。哎呀，这不东哥吗？女助理终于是我朋友，自由了，再也不用受大眼哥的欺负。红旗东哥啊，同为东北的说车的人，我怎么也得问候一下呀、啊。于是我给大眼哥打了个电话，在微信里面聊了聊天，发现大眼哥活得比以前还要滋润。流量越来越大，哎呀，特拉达，你们的努力呀、啊，你们得努力、啊。关注红旗东哥啊，关注红旗啊，支持国产红旗啊，这不有人断章取义吗？他用这个开头，很多人就中计了。哎呀，真是的，我是不可能被抓的啊，咱们遵纪守法啊。至于特斯拉的官司的事啊，该上诉上诉，该干啥干啥。就是我做一些视频，有的时候是给大家澄清一下，很多人不理解。至于那些黑粉们，全是私密账号过来抹黑我来了，我都不愿理你们。哎呀，又举报又这哪，给我扣老大帽，说我什么不尊重法律的。这个咱们中国的审判程序就是一审，如果你觉得哪儿不对不服气，你可以那个上诉啊，上诉完还有这个申请再审呢，还有那个申诉啊投诉，很多程序呢啊。所以说一审不是一切啊。另外我觉得法律这个判决还可以。就是有一些地方我觉得不妥啊，所以说可以进一步的再上诉一下，你们不用过分解读。那些非得那个那什么那什么的那帮人，你们为啥总用私密账号？大大方方的不行啊。不说了啊。